那么这个线上的老师呢，我看一下，在这边，好 ，OK， 好。线上的老师呢，哎，怕大家太久没有用那个 Google Meet 有没有？因为现在疫情已经比较趋缓了，所以呢，哎，我也顺便跟老师说明一下，就是如果您用 Google Meet 的话呢，在这个地方，哎，等一下哈，哎，这里。在这里，哦，就是您在这个 Google Meet 的下方呢，有一个笑脸，好，所以呢，如果您要跟我们做互动的话呢，也可以从下面这边就按下你的图示哦。那再来就是，如果呢您有问题，也可以从这边举手，好，从这边举手。另外就是，如果您只有单萤幕，哦，因为有些老师可能或者是线上的这个朋友，您在看的时候啊，单萤幕的话，想要同时操作又要看到我的画面，您可以点这个三个点点这里。我们后来呢 ，Google Meet 有提供所谓的叫做，哎，这个叫什么？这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把画面抓一下，叫做子母画面的功能。来，在这边，好，您会看到。三个点点打开就有一个子母画面，这样子呢，你就可以把我的画面独立成一个置顶的视窗。那您可以自由的像我这样，在旁边这里就可以自由调整它的大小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如果您是参加线上课程，在单萤幕的状态下，您在操作上就相对会比较方便一点，好，比较灵活。好，这个是给大家稍微了解一下，哎，您在线上课。参加的时候呢，你可以使用的方式。那首先我们先来跟大家调查一下啦，这个，哦，这里有一个，来，您看到，如果您打开我们的简报档案之后，在下方这里有一个互动的，互动的学习平台。哎，我打错字，等我一下，马上修正一下。这里。好，就是这里有一个平台。那我把这个网址呢，我也先贴给线上的老师跟朋友们。好，那您可以先帮我打开，好，先帮我打开在这里。来，我回到我的简报这边。好，好，那您打开之后呢，哎，我里面先跟老师调查一下两个问题。来。好好，那我们等老师稍微加入一下咯，在简报的第一页下方哦，简报第一页下方。那我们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问看看，调查一下老师有没有用过 Google 地球 Google 地图，我不就不用问你啊，这个问的等于白问，因为每个人都用过，但是 Google 地球，哎，用过的可能相对就比较少一点哦。好，也有不确定的，因为我知道也许你可能对于这两个之间还是有点疑惑，到底地球跟地图差别在哪里，对不对？这个部分呢，我们今天都会跟大家分享介绍。好，看起来目前大家回答的情况应该，哎，有用过的还算不少哦，也超过快要到我们一半的比例了。好，但是呢，没有用过的，哎，也大概占了三分之一哦。OK， 好的，这样我大概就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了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杨老师之前在其他的研习都麻烦大家先申请，我有听到，我有听到哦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啊，因为我们后面有一个做动画的，哎，这个。是一个云端平台，好，您不需要下载软体，云端就可以完成。可是呢，它从推出到现在，一直都还不是所谓的正式版，所以它没有办法像其他 Google 的账号这样子，就是马上申请，马上就可以用。原则上应该至少要经过几个小时啦。所以说，如果您今天，应该说今天之前还没有申请的话，哎。可能今天你大概只能用眼睛看的，
不过没关系，至少你今天申请了，明天你就可以玩玩看。好，这个部分您可以先看一下。那我有把就是这个 Google Earth Studio 的申请的流程，有把它放在 Notion 里面。哎，所以呢，你看我们信义老师后面暑假会讲 Notion 嘛，很好用的哦，所以您也可以打开在这边。就是这里，所以如果您还没有申请的没关系，您就可以照这个步骤填上您的一些基本资料之后，那它会经过审核，原则上应该是几个小时到一天啊。好，那所以如果您有通过之后，各位呢，您会收到一封 Google Earth Studio 它所寄来的这个信件，那这样就恭喜你，你就可以正式使用了。好，就是这个地方可能老师稍微留意一下。哎，如果万一你今天之前没有申请的没关系，至少你现在先申请，那还是可以就是延期之后马上就来试看看，因为那是一个很好玩的一个服务。 OK